从小到大，你都是最关心我的人，常常提醒我要吃饱穿暖。虽然我不是一个很乖的女儿，常常让你担心牵挂，但谢谢你，总像大树一样庇荫着我，叮咛我做人处事的道理。现在我长大了，南柯我会替你顾好，我也会好好保重自己，照顾自己。爸，你也要好好保重。阿雄，时间过得好快，不知道你在那一颗心过得好不好。谢谢你留给我最美好最美好的回忆，有了这些回忆，我可以勇敢地走下去。因为你，我了解了爱，也更懂得珍惜。我们都很好，请你放心，但原谅我无法答应你的请求。即便你不在我身边了，我也无法忘了你。